我们都知道，五代十国是中国历史上的至暗时刻，群雄割据，民不聊生。然而，在五代十国中，集荒唐残暴之大成者，就非南汉莫属了。南汉的奠基者是地处岭南的军阀青海节度使刘隐。在中原的军阀们相互掐得鼻青脸肿时，刘隐潜心发育，逐渐做大。在后梁代唐后，又不失时机的唐王朱温被封为南汉王。客观的讲，刘隐是比较有作为的一个军阀，理性下士，扩张地盘，稳定周边环境。但当他死后，他弟弟刘演接手父兄的基业称帝后，南汉就开启了阴间模式。我们说，酒池肉林，莺歌燕舞。君王的爱好无外乎是一边喝酒一边欣赏美女跳舞，但刘演的口味则极为特殊，他喜欢一边喝酒一边看别人承受酷刑，刀砍斧劈，火烙凌迟，越看越有滋味，越看越有胃口，甚至还流口水。仿佛别人的痛苦和惨叫能极大的刺激他的食欲一样。这家伙不但吃喝的时候爱看杀人，无聊的时候也喜欢看杀人，无法统计他到底杀了多少倒霉蛋。南汉的宫殿也被搞得像屠宰场一样，因为他看人受刑时流口水已经太具有代表性了。南汉的老百姓都称他为焦善姬，海里吃人的恶龙。刘演不但热衷于看酷刑，还醉心于研究酷刑。早先他喜欢用汤货和铁床即把人煮杀和烤死，这两种刑罚也屡见于史书，本没什么稀奇。令人发指的是，刘演主人不是让人一下子就死，而是先把人扔进热水里烫伤，然后捞出来撒盐暴晒，然后再把人扔热水里，如此反复，久蒸久晒，最后把人活活折磨死。用铁床烤人的时候，他一边观刑一边指挥，让行刑者控制着火候，不要火太大了，不然死太快就没意思了。渐渐的，刘演不满足于已有的灌鼻、割舌、肢解、胯踢、炮制、烹蒸等酷刑，脑洞大开，开始诉求于动物满足视觉刺激。岭南多毒蛇，他将大量毒蛇置于水域中，然后把人推进去，那画面不忍直视。还有象敌，就是把人放在大象群中，然后敲锣打鼓惊扰大象，大象受惊后将人活活踩死。每每看到此景，刘演都要手舞足蹈，口水直流。再者就是虎斗，先把老虎饿上几天，然后让人和他搏斗，这和罗马决斗场上的场面如出一辙。刘演不但残忍至极，生活也是穷奢极欲。他作为开国皇帝，自诩不做尧舜禹汤那样的明君，而要做像隋炀帝一样的风流天子。他所统辖的岭南地区虽人烟稀少，但贸易很发达，是海上丝绸之路的始发站，物产丰富，尤其盛产珍珠。刘演挥金如土，极尽搜刮民财。他发动10万农夫给自己修建宫殿，每年都修。其所建之朝阳殿，以黄金为顶，白银铺地，装饰之物皆为玳瑁和玛瑙。宫殿内修有水渠，里面铺满珍珠美玉，又以水晶琥珀雕琢日月。在宫殿之中就能看到山川河流之美，日月星辰之光，简直比史书上记载的始皇陵还奢侈。但是这些宫殿跟他晚年所修建的南薰殿比起来，都寒酸至极。据史书记载，南薰殿有24根大柱子环绕，里面都是中宫的，堆满了各种珍贵的香料。人在宫殿里行走，只觉香气扑鼻，沁人心脾，却不知香气从何而来。刘演喜欢在芳香浓郁的南薰殿里，一边陶冶情操，一边虐杀倒霉蛋。南汉皇宫遗址已经被发掘，其规模不亚于大明宫，甚至比故宫太和殿还大。此外，刘演佛道双修，除了皇宫外，还广修寺庙，一共兴建了28座，对应着天上的28星宿。他自己的修炼地耀州，在一个直径将近2公里的人工湖中央，亭台楼阁，奇珍异兽，宛如仙境。在如此残暴不仁、穷奢极欲的君王统治下，老百姓的生活可想而知。旧五代史中形容当时岭南百姓的生活，简直就像在火炉里烤一样。这家伙也知道自己造孽太重，死前要求陵寝用铁水封住，防止有人开棺录尸。然而冥冥中苍天有眼，几百年后的大明崇祯9年，他的陵被雷给劈开，老百姓不用什么分金定穴，就可进入陵中取宝。这家伙也落得个尸骨无存的下场。